愿啊，求百千万亿等事呢，皈依瞻礼地藏菩萨呢，都可以满愿。哎，所以啊，我们要重视阿弥陀佛的净土法门啊，求生极乐，也要重视药师佛的法门啊，重视观世音菩萨的法门，也要重视地藏菩萨的法门。药师法门和地藏法门呢，能够怎么样四出世间具足圆满啊，啊，你人间的种种求愿啊，啊，世俗的种种求愿啊，都容易满愿，嗯，因为这个一定要与佛菩萨的本愿相应啊，啊，这样子的话呢，而且呢，还能够你满愿，同时呢，还能够启发你，让你呢，能依宿命，因果本目，然后呢，归心净土，啊，在人天站稳脚跟呢，再念阿弥陀佛，求生极乐世界，超出轮回。如是所愿所求，悉皆成就。复愿地藏菩萨具大慈悲，永拥护我。世人于睡梦中记得菩萨摩顶受记。愿地藏菩萨时时刻刻呢保护我。如何求地藏菩萨保护啊？你心中间常时修净业三福十一条啊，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善男子善女人啊，底下呢就是讲如何增长记忆力，如何呢祈求地藏菩萨令我们开智慧啊。前面是在睡梦中啊得菩萨摩顶受记啊，睡眠中间的时候啊，心清净啊，地藏菩萨呢加持我们。睡眠的修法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修法，所谓的心法啊、七法和色法呀，啊，药师法门里面的三类法。色法在饮食中修，七法在呼吸中修，心法在睡眠中间呢是可以修炼。若未来世善男子善女人于大乘经典深深珍重，发不思议心，欲读欲诵，众欲名师教士令俗，玄德玄望，动经言乐不能读诵。为什么？因为有业障啊。这业障哪里来的？第一个是应法呀，应法不肯做法布施啊。你看我们看那个周利盘陀伽呀，佛陀就是说他的过去生呢曾经是三藏法师啊，哎，但是怎么样应法呀，人家向他请法呢不肯讲啊，嗯，所以呢现在呢就得这个愚痴啊，没有记忆力的果报啊。所以呢一定要啊，善巧方便，我们懂多少呢？善巧方便呢，都应该要切理切机的说。当然了，第一个也不能瞎说，要切理，要切机。另一个的话呢，啊，就是说，它有一些金刚乘的法要呢，要特别谨慎，不是那种根基呀，你说给他听就害了他呢，啊。再一个呢是怎么样？是障碍人家去学法，这样障碍人家讲法。这个样子的树叶障啊未得消除啊，所以呢没有什么记忆力呀 啊。是善男子等有树叶障未得消除，故于大乘经典无读诵性。如是之人闻地藏菩萨名，见地藏菩萨像，具以本性恭敬成白，更以香花衣服饮食一切玩具供养菩萨，具以本心恭敬成白。本心是真心呐、啊，真诚心呐、啊，在菩萨面前发怒忏悔。地藏菩萨的法门啊，除了本愿经，还有十轮经，还有旃檎三恶业报经。旃檎三恶业报经告诉我们修旃檎法呀，
啊，这个啊，偶益大师很重视，哎，我们民国说的弘一律师啊也是非常重视。偶益大师说，啊，愿为地藏真子，视作南山孤城。哎，他按照那个占察三个业报经的那个经文呢，造了那个占察忏，如法的忏悔呀、啊。所以呢，我们要具以本心恭敬成白呀，用真诚心在地藏菩萨面前发怒忏悔。这里面呢，啊，香花衣服饮食讲过了，还有一切玩具供养菩萨，拿一个玩具来供养菩萨。什么意思知道吗？表示啊，赞叹地藏菩萨呀、啊，游戏神通啊，啊、哦，要明白这个它表法的含义啊。以净水一盏，经一日一夜安菩萨前，然后合掌请福，回首向南。就是说，这里面告诉我们方法了，怎么样去增强记忆力呀、啊？你在菩萨面前以净水一盏，经一日一夜呀、啊。你好好的修行啊，然后呢啊，喝下去能够开智慧吗？大家要明白表法啊，这个净水一盏什么意思啊？水呀、啊、但是我们供水的时候啊，要提醒自己水是清澈的啦，我们要像水这样子呢修清净心呢、啊，水啊供在这里面没有波啊，是平静的啊，要求平等心啊，水能够好像镜子一样照万物啊，要有智慧，要求觉悟心啊，所以呢清净平等觉悟啊，供水呢的意思啊就是怎么样提醒自己修清净心，修平等心，修觉悟心，就是什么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啊，这个样子呢智慧就真能开呀、啊。而且水有什么功能呢？能够洗净污染啊，洗涤污垢啊，我们啊要用真如自信的本具的功德觉正净啊来洗净烦恼习气，这个样子呢是供水的真意啊，这个样子去提醒自己去修持，去与地藏菩萨相应，可以真正的增长记忆力，可以真正的呢开智慧。然后合掌请福，回首向南，是不是要一定要面对南方才能喝这个水啊？讲过了啊，南方是什么平等性质啊，又有平等心呢。临入口时，自心正重，浮水即毕，胜五心酒肉。五心呢？啊，杂阿含上面呢？杂阿含上面就讲过了啊，这个对这个五心呢不能吃，为什么呢？你用五心的话呢，那么就。啊，触会三宝啊，啊，触会三宝啊，将来呢是生恶趣、啊，而且呢，就算是受尽报尽呢、啊，到人间来啊，还是生有臭秽呀、啊，啊，你看那个啊，蒜呢 啊生食啊。真淫熟食真慧呀、啊，啊，干扰我们修习禅定啊，所以呢，这些要能够胜五心酒肉，邪淫妄语，及诸杀害。一七日或三七日，四善男子善女人于睡梦中具见地藏菩萨现无边身。与世人处受灌顶水，
其人梦觉即或聪明，应是经典一粒耳根，即当永记，更不忘是一句一记。地藏菩萨呢就以法身无边身为他呢受灌顶水，那所以就醒了呀，即或聪明，其实是怎么样梦觉，从那些不觉之中，从那些三贪嗔痴三毒烦恼之中，从习气之中觉醒过来，保持正知正念呢、这个就是当下或聪明啊，当下呢就不会被五欲六尘所迷惑啊。这样子的话呢，自然心清净，心清净啊，自然的记忆力好了啊，一粒耳根即当永记啊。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中有诸人等衣食不足，就是讲一些没有什么福报的啦，很苦的人呢啊，衣食不足，求者乖怨，或多病疾，或多凶衰，家宅不安，眷属分散，或诸恨事多来五身。诸恨事多来五身呢、走到哪里都有灾难啊，这是恨事多来五身呢、没有福报啊。那佛经典上面有一个故事啊、不用详细讲了，就讲那个善来呀、有个人呢，他本来是家里面很富有的呢，父母亲都很有钱的呢，但是呢他这个人自己没有什么福报啊，本来他父母就给他取个名字叫善来，但是呢他没有福报啊，所以呢走到哪里哪里就有问题啊，走到哪里哪里有灾难啊，后面讨饭啊，做乞丐啊，那只要其他七个跟着他走呢，大家都讨不到饭，一不跟他就可以讨到呢，所以大家就是什么善来呀，你就饿来好了，完全很少福报哎。后面呢佛陀也度化他了就是怎么样，你看祸诸恨事多来五身呢、都是福报不够啊，睡梦之间多有惊怖啊，经常做噩梦啊，很恐惧啊。如是人等闻地藏名，见地藏行，自心恭敬，念满万遍，是诸不如意事渐渐消灭，即得安乐，衣食丰溢，乃至于睡梦中悉皆安乐。这些问题不是没有啦，多病疾啊，生病啊，多凶衰啊，家宅不安啊，家里面不平静啊，这些问题都有啊，怎么办？这是有业障，没福报啊，这时候就要自心皈依地藏菩萨呀、依地藏菩萨的教诲呀、改过迁善，积功累德，这样子呢来忏悔来修学。这样子的话呢，自心恭敬啊，念满万遍，自心很重要啊，要以真诚心来念，要以真信心来念，心很散乱在念，恭敬呢、心呢有平等心，对一切众生平等恭敬呢，没有分别啊，这样子呢你能够自心恭敬啊，那么真诚心、清净心、平等心都有了，这个样子念满万遍呢、为什么我们念了那么多感应不大呀？没有自心恭敬呢，能够真正自心恭敬呢，不如意事渐渐消灭了。那个有一个这样子的转祸为福的一个地藏菩萨的故事呢，就是说有一个，这个是可能有100年以前，台湾那个嘉义啊，有一个人呢叫林登章，这人呢是福建人，到台湾那边去做生意啊，给人家诬告，诬告呢抓到监狱里面去呢，他那个妻子呢就没办法要救他出来呀，就没钱呢，
就是想当时就是讲好呢，就是说跟官府讲好了，给40两银子，可以把她丈夫放出来呀。没钱就把儿子卖掉呢，把儿子卖掉了，得到40两银子呢，又怎么去救她丈夫呢？但是走在路上呢，想起来说，除了交给官府之外，其他的那些人呢，底下的那些人都要打点一下呀，准备买一些槟榔，买一些小礼品呢，给他们。所以呢，就在一个小店子停了一下。停了一下的话呢，他很急啊，匆匆忙忙，心很慌乱啊。来拿钱的时候，把那个40两银子呢，就袋子里面掉下来了，他都不知道呢。刚刚有一个乞丐呀，这乞丐呢是一个，这乞丐叫徐良嗣啊。这人的话呢，他是很苦的呢，没饭吃呢，做乞丐呢，而且呢，是残废呀，两条腿呀，瘫痪了。瘫痪了，用两个手啊撑在地上，这么样子爬呀，这样子走啊去乞讨呢，而且没地方住啊，就住在一个那个地藏殿里面啊，一个小庙里面呢，造了一地藏菩萨，造了一些土地神呢，那样子的。刚刚那个这个徐良嗣呢，这乞丐呢，在旁边呢，还捡到了，他掉下来捡到，但是马上呢就想跑过去追他，但是他是个残废人嘛，赶不上啊。但是这个人性还是很好的，他平时呢也是说见到地藏菩萨呢也是会礼敬啊，这样子。那么然后的话呢，那个林登章那个妻子去到官府呢，说准备交钱了，一摸哦，钱掉了，糟糕了，这个儿子呢也卖出去了，钱也没有了，丈夫也救不出来呢，这个不得了嘞，就回来找嘞。那乞丐一直就等在那里等，守着那里没动啊，就等他找过来呢，找过来后面的话呢，看到他哭哭啼啼走过来呢，就那个啊，就啊想叫他，刚刚由他身边走过啊，由他身边走过的话呢，这乞丐呢就拉一拉这个林登章的这个妻子的这个衣服啊，这个女的回头一看，这个一个乞丐一个讨饭的呢，他以为找他要钱，他很不耐烦，甩开他，我心里面急得很，你还找我讨什么讨啊？这样子，然后呢，这个乞丐马上呢就跟他说，你是不是找什么东西啊？然后他就说这个事情了，说多少钱了，然后呢，这乞丐把钱给他呢，给他，然后的话呢，那官府那边知道说是那个他那个钱卖掉儿子的钱嘛，就没有要他的钱，把他那个丈夫放出来了，放出来把那个用那个钱把他儿子又赎回来。他全家呢就团圆了嘛，然后这个徐良嗣啊，这个乞丐呀、啊，就回到那个地藏殿那里去，又去借住呢。那里面那小庙啊，就有一个庙祝看着呢，你可怜他，让他在里面住啊。倒是很奇怪，平时都没事，那天半夜啊，这个乞丐要突然就半夜之间大声惨叫啊，把那个庙祝呢都吵醒了，他很生气，想到第二天一定早上要赶他走呢。不会喊鬼叫啊，这样子。第二天早上呢，起来发现这个乞丐还在睡觉，睡得很香啊，就把他踢醒了。就骂他说，你昨天晚上鬼喊鬼叫做什么？也踢过去呢，这个很奇啊，这个乞丐呢吓一跳，马上一跳呢就站起来了，很奇怪了，这个很奇怪了，为什么能够站起来呀、啊？很奇怪了，这个庙主觉得很奇怪，说你为什么能够站起来啊？然后呢，他也觉得很奇怪，他说我昨天半夜我也不知道我在大叫啊，我就感觉到怎么样？感觉到地藏菩萨呢，那个就命令两个鬼呀，一个鬼呢抱住他的上身，另一个鬼呢就拼命地拉他那个两条腿啊，拉得他痛得昏死过去了，就这样。然后他就好了，好了嘛，也没有什么其他能力呀、啊。但还是也不能好了嘛呀，这个人还是比较好嘞，他好了他们也就不做乞丐嘞，他用自己凭自己劳力吃饭呢，就给人家挑水呀、啊、以前呢没有自来水呢，挑水卖，还给人挑水呢。那么那个林登章那边的那家里面知道还是这个乞丐救了他们一家呀，然后呢就一直想报恩呢，但是找不到，因为他没做乞丐了嘛，
啊，在到处整个嘉义就是所有乞丐群里面找遍了，没看到每个人呢。而且他原来是一个瘫痪的人呢，啊，所以找不到。找不到后面的话呢，经过了好几年了，偶然的呢，这个徐良师啊卖水，卖到那个林登扎那个铺面呢，然后呢给他老婆见到了啊，见到了嘛就认出这个恩人了，然后呢就说要报答他。报答他们想了一个方法呢，就是说首先就让他不用卖水了，在他们那个五金店里面帮忙啊，然后呢后面就托付说他们要回老家回福建呢，然后呢说请他照一下这个垫子啊，然后实际上回到福建呢就没有回来，写一个信就说整个这个垫子呢送给他了啊。这个人呢就是怎么样，你看他这个很苦的呢，又是瘫痪的人，又是没有福报呢，做乞丐呢，但是心很好啊，心很好啊，这个样子呢，而且的话呢也是啊，礼敬地藏菩萨有这么一个因缘啊，所以呢能够现身中间得到现法果呢，能够转变过来了啊。弘一律师呢汇集了一个地藏菩萨圣德大光，大家呢可以有时间呢可以那个看一看啊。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或因自身为了谋生呢，或因公私，因为公事私事啊，或因生死，你要搞清楚哦，不是了生死哦，你不要以为或因生死是为了了生死哦，生死是什么？世俗的生死了，亲戚家里面生了小孩子啊，要去道喜啊，这个宗族里面哪一个长辈过世了，要去悼念呢，因为这些事情，或因急事，有紧急的事情啊。入山林中，过渡河海，乃及大水，或经险道，世人先当念地藏菩萨名万遍，所过土地，鬼神卫护，行住坐卧，永保安乐。以前交通没这么发达呢，不安全呢，所以呢，要念地藏菩萨。我们现前呢，更加要念地藏菩萨，为什么？交通虽然发达呀，但是意外的事情很多啊，乃至逢鱼虎狼狮子，一切毒害不能损之。虎狼狮子啊，现在没有什么虎狼狮子伤害人了，很少嘞。那像这个啊，是珍稀动物、保护动物呢，一切毒害不能损之。但是怎么样，你业报有啊，同样还是要受报啊。现在没有虎狼狮子，但是会有什么？车祸啊，这种伤害呢比虎狼狮子有时候还要厉害呀！佛告观世音菩萨，是地藏菩萨于阎浮提有大因缘，若说于诸众生见闻利益等事，百千劫中说不能尽，是故观世音如以神力流布世经，流通弘扬地藏法门，令娑婆世界众生百千万劫永受安乐。尔是世尊而说偈言。底下呢就是以一个偈颂的方式呢来重复的来归纳整个呢地藏法门的地藏法门的那个一些功德利益。寄送啊，就是重送长行重送并孤起啊。为什么要有寄送呢？有四个功德利益。第一个是随国土随国土啊，就是大家这个国土的一些文化的习惯啊。那天竺呢有散花灌花呀，一件一件事的事理，这样子是散花呀，连贯起来灌花呀。我们东土呢有所谓的序啊，前序后名啊，这样子的归纳第二呢是随乐欲，
乐欲呢，有些人喜欢闪烁，你跟他闪烁啊，在长行里面他就明白了。有些人呢喜欢章句啊，喜欢比较有诗韵的这个韵律的诗句啊，他很欢喜。第三呢是随身解，有些是在闪烁的时候呢，他理解佛法了，他了解地藏法门了；有些是在章句啊这些寄诵的时候啊，了解佛，了解呢地藏法门。第四呢是随立顿，立者一闻即悟，顿者再说方悟。前面呢立根的人一听他就悟了，啊，稍微迟钝一点的呢要再说，要多说，啊，才会悟入啊。所以呢我们这个经典呢它非常殊胜，切理切记啊。从切理上来说，它是圆教一乘啊，与大方广佛华严经无二无别。从切机上来说呢，切合末法众生的根基啊，末法时期人根漏裂，你叫他一下子马上呢看破放下，他很难呢。那地藏菩萨呢能够满足我们这些人天的一些求愿呢啊，然后呢再善巧方便接引我们呢超出轮回。无光地藏威神力，恒河沙劫说难尽，见闻瞻礼一念间，利益人天无量事。地藏菩萨的威神力啊，经过好像恒河里面的沙，每一粒沙代表一个大劫，这样子长的时间都说难尽了，功德利益非常大。见闻瞻礼一念间，利益人天无量事。哎，一念之间呢信仰地藏法门，一念之间呢修学地藏法门，真正的能够呢放下，依照呢地藏菩萨的教诲，就可以得到什么四善男女等所愿速成，永无障碍啊。你求愿都可以满足啊。本来有业障的人呢，你修学地藏法门以后呢障碍消除了，为什么？四处四法从心想生呢，依照地藏菩萨的教诲来修行，心里面呢障碍没有了，心里面的贪嗔痴慢呢渐渐地消了，转了，转念了，执着放下了，那么呢外面境界的障碍也就没有了，境随心转了。我们前面说监牢地神，那个地神护法本里面啊，地神护法本里面讲到呢十种利益啊，都是境随心转的证明啊。所以说你放下多少执着呢就有多少快乐啊。放下我们这个第十品啊，较量布施功德圆品呢，布施修布施度就是要修放下呀，放下是修行人一生一世的功课啊，修行呢就是要能够真正的在二六十中保持正念，彻底放下，这样就对了，不要着相不取于相，如如不动啊，很多人都很着相哦。现在人就很奇怪了，平时呢拼命吃，什么东西都拿来吃，天上飞的，水里游的，什么东西拿来吃，吃得很胖很肥呀，吃了卖的想办法去减肥呀，你看就这样子的，瞎折腾啊。有个人长得很胖他说，哎呀，师傅啊，附近里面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减肥呀？可以不用那么胖啊。我说有啊，你肥光反照啊。不是回去的回是肥胖的肥所以呢要真正的要知道呢怎么样放下执着，你时时执着的那些东西都是虚假的，都是虚幻的，你所拥有的和失去的呢都是错觉了。所以的话呢要能够真正的放下执着分别妄想，这个样子的话呢就能够
利益人天无量事啊，若男若女若龙神，报尽应当堕恶道，自心皈依大事身，受命转正除罪障。人间天上啊，六道之中啊，地藏菩萨呢都帮助我们啊。少时父母恩爱者，未知魂神在何去，兄弟姊妹及诸亲生长以来皆不识，或说或话大师生悲恋瞻礼不暂舍，三七日中念其名，菩萨当谢无边体，视其眷属所生界众多恶趣寻出离，若能不退事出心，即获魔顶受圣迹。这是讲怎么样，如果有人他真正的有孝心呢，他的父母亲呢过世了，他希望知道到哪里去了，求地藏菩萨，修如法修地藏菩萨，就能够呢菩萨当现无边体啊法身呢，来告诉他眷属生到哪里去了，而且呢以他这个与地藏菩萨相应的修行的功德，能够让他的亲人众堕恶趣寻出离，就算是堕到三恶道中间都能够出离呀、啊！出离以后还有好处怎么样，多遇圣因啊，能够得到地藏菩萨他的眷属啊，能够得到地藏菩萨的教诲呀、啊，能够超出轮回呀、啊，欲修无上菩提者，乃至出离三界苦，世人既发大悲心，仙丹瞻礼大事相，一切诸愿速成就，永无业障能遮止。为什么永无业障能遮止啊？因为心能转业啊。有人发心念经典，欲度群迷超彼岸，虽立誓愿不失意，悬读悬望多费思，世人有业障或故，于大乘经不能记，供养地藏以香化，衣服饮食诸玩具，以净水岸大事前，一日一夜求福之，发音众心圣五性，酒肉邪淫及妄语，三七日内勿杀害，自心思念大事明，即于梦中见无边，觉来便得立根耳，应是经教立耳闻，千万生中永不忘，已是大事不思议，能使诗人获此慧。这个很重要的了啊！我们记忆力不好啊，如法的修地藏法门，增长智慧啊，增强记忆力呀、啊，啊，非常重要了啊！你时时刻刻保持正知正念呢，哎，你能够时时刻刻记得地藏菩萨的教诲呀、啊。这个经里面开智慧的方法告诉我们，这经里面后面有一个虚空藏菩萨呀，虚空藏菩萨呢他有一个虚空藏的修法呀，很容易是最容易相应的本尊法了啊。贫穷众生及疾病，家宅凶衰，家宅凶衰眷属离，睡梦之中息不安，求者乖为无称睡，自先瞻礼地藏像，一切恶事皆消灭，至于梦中尽得安，衣食丰饶神鬼护。福报不够的人呢，修地藏法门能够怎么样，也能够转运呢、啊、能够转命呢、啊，贫穷又多病，家里面啊又灾难多，眷属又不和又分离，睡眠啊又读噩梦，求什么不得什么，福报不够啊，能够自心瞻礼地藏像啊，这些恶事都可以消灭。来自于呢衣食丰饶神鬼护，福报增长了、啊、心清净呢、啊、与地藏菩萨相应啊，一切天龙鬼神都尊敬你啊，啊，知道你是地藏菩萨的学生，很恭敬你啊，保护你啊，所以呢，我们要能够学地藏法门，啊，真正的呢，
孝亲尊师啊。所以我们前面讲过了啊，念南无地藏王菩萨，要能够知道念，要能够会念，不单单是口念，心中间要了知地藏菩萨的德号呢，它所包含的是什么？佛法修行的根本法，一者孝养父母，奉事师长，慈心不杀，修持善业；二者受持三规，具足众戒，不犯威仪；三者发菩提心，深信因果，读诵大乘，劝进行者。这样子的去念地藏菩萨呀。佛子恒善说，贫穷恒被他人欺，又遭重病及魔障，众生诸苦几代受，无怯弱是佛子恒。真正的了解了地藏菩萨的精神，就能够怎么样，由自己个人的那个痛苦不幸之中跳出来，能够真修菩提心。贫穷啊，又给人家欺负啊，啊，又遭重病啊，又有魔障啊，啊，但是怎么样，自己呢，心力很强大，啊，众生诸苦几代受，我受这些痛苦，有这些违缘障碍的时候啊，我不单单是无所畏惧，而且我还希望怎么样，把一切众生的这一类痛苦，都吸过来，都带众生受苦，苦愿自受，乐愿他取啊，这个样子的修啊。是真正的地藏菩萨的精神啊，这样子必然的是啊，一切恶事皆消灭啊，衣食丰饶，神鬼护，欲入山林即渡海，毒恶禽兽即恶人，恶神恶鬼病恶风，一切诸难诸苦恼，但当瞻礼即供养地藏菩萨大士像，如是山林大海中，应是诸恶皆消灭。就我们出入啊，交通安全呢，要修地藏法门。深一点讲是什么？我们在六道之中啊，出出入入啊，要修地藏法门呢。啊，为什么？就是说你要与地藏菩萨的精神相应，不会给世间所染污。这个恶神、恶鬼、病恶风啊。不单单是指外在的障碍，而且是你指内心的贪嗔痴啊。我们不是讲了普门品上面说飘堕罗刹鬼国，什么是飘堕罗刹鬼国啊？不空国师对于少恩的开始就是说，你很愤怒的时候，你很生气的时候，你气到脸都黑了的时候，就是黑风吹起船房，飘堕罗刹鬼国啊。所以呢，我们要知道在心地上呢修清净心，把贪嗔痴转过来，转贪嗔痴为戒定慧，心清净呢就超出三恶道啊，就永不堕三恶道苦啊，心平等呢就超出六道轮回啊。观音自性听无说，地藏无尽不思议，百千万劫说不周，广宣大士如是力。地藏菩萨无尽的不可思议啊，不可思议的智慧、神通、威力啊，不可思议的善巧方便教化众生啊。为什么？地是心地啊，心地具足三德密藏，是一切众生的心地，众生不过因为迷呢，被觉合成呢，地藏菩萨呢通过修习地藏法门呢，把自信本具的三德密藏唤醒啊，开发呀，显发呀。地藏名字人若闻，乃至见相瞻礼者，香花衣服饮食奉，供养百千受妙乐，若能以此回法界，毕竟成佛超生死。如果能够以此啊，我们知道怎么样，享福是消福啊，所以呢不享福啊，培福啊，福报更大呀，而且把这个福呢给回向给一切众生啊，回向给法界众生呢，那福德更大呀啊。以清净心来修啊，
福德转为功德了。是故观音汝当知，普告恒沙诸国土。观世音菩萨你应该了知，而且呢宣扬恒沙佛国土的众生呢都以地藏法门来教诲他们。这个呢是啊，我们讲见闻利益品，这上面呢列举了观世音菩萨和地藏菩萨菩萨圣身呢作为申报啊。诸类人天品第十三，就是啊将众生啊释迦牟尼佛啊临入涅槃，将众生再一次的呢这个法会啊道立天国的法会将圆满啊，再一次的将众生呢托付给地藏菩萨啊。二十四尊举金色臂，右摩地藏菩萨摩诃萨顶。前面分身集会品里面有释迦如来摩分啊分身无量地藏菩萨的顶啊，后面呢那些无量的分身地藏菩萨啊合为一体呢接受佛陀的嘱托啊。那前面呢摩顶呢是慰劳地藏菩萨在无量世界分身无量度化众生啊辛苦啊。你看法华经上面啊，妙法莲华经上面啊，诸佛见面呢都是怎么样各遣侍者啊问讯呢、啊、而且说怎么样少病少老众生易度佛啊，这里面呢也是慰劳地藏菩萨度众生啊辛苦。现在呢这个诸类人天品的摩顶呢是托付给将人天的没有解脱的众生呢托付给地藏菩萨诸类救拔。前面呢是以如来以一手啊摩无量的分身地藏菩萨的顶，表示呢一多自在，一即一切，一切即一。现在呢如来举金色臂摩地藏菩萨的顶，就是以一臂以一个金色臂啊摩一顶啊，这个是表示呢本即一如啊，本即一如啊。而作誓言，地藏地藏，很欣慰的啊，那个称呼地藏菩萨的名号了。汝之神力不可思议，地藏菩萨的深功德显现在外面的是不可思议的神通力量，度化众生的大威神力，来自于无间地狱的众生呢，起一念善心。地藏菩萨呢都可以把他救度出来，哎，神力不可思议啊。为什么？因为这个恶道里面的众生啊起善心很难啊，很苦了，你起一念善心地藏菩萨能够把他救出来啊。汝之慈悲不可思议，汝之智慧不可思议。智慧呢是啊义功德，慈悲呢也是义功德，智慧呢是利他啊，是侧重于自利，慈悲呢是侧重于利他啊，这个呢都是指地藏菩萨的义功德。汝之辩才不可思议，这是地藏菩萨的语功德。正是十方诸佛赞叹宣说汝之不思议事，千万劫中不能得尽。地藏地藏，既无今日在刀立天中，于百千万亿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菩萨天龙八部大会之中，再以人天诸众生等未出三界在火宅中者付诸于汝。释迦牟尼佛悲心恳切啊，
最后法会要圆满了，再一次的呢把我们呢托付给了地藏菩萨，未出三界，在火灾中呢，三界火灾呀，这是妙法莲华经上的比喻了。三界无碍，犹如火灾，好像一个起火的房子，众生没有觉悟，还以为里面很快乐。为什么是火灾呀？外在的呢，有五欲六尘的诱惑；内在的内心呢，有六根本烦恼的染污和煎熬，内外兼逼呀，所以是火灾呀。那么呢，佛陀将我们托付给地藏菩萨，而且说怎么样？无令四诸众生堕恶趣中一日一夜。哎，佛陀希望怎么样？希望这些众生呢，不要堕到恶趣之中，不要堕到三恶道，乃至于一日一夜啊，那个苦都忍受不了啊。所以呢，乃至于堕恶趣一日一夜，佛陀都不忍心呢。何况更落五见即阿鼻地狱，动静千万亿劫，无有出期。大家不要认为说，这个释迦牟尼佛倒立天宫的法会上面将我们托付给地藏菩萨，跟我们不相干呢。我们自己要承受释迦牟尼佛的托付啊，知道吗？怎么个承受法？我们自信的地藏菩萨的，自信的地藏菩萨呀，要接受释迦如来的托付，怎么样？不会堕恶趣一日一夜啊，就是说来自于一日一夜呢，都不会起恶念，随时保持正念，随时呢具足戒定慧，不起贪嗔痴啊。来自于你一日一夜起贪嗔痴啊，都是堕于恶趣一日一夜啊，何况更落五无间罪及阿鼻地狱啊，你更何况你造那个五逆罪啊，杀父杀母杀阿罗汉啊，破和合身出佛身血啊，那个是完全的违背了自信的功德啊，完全的呢啊与自信的本具的那个清净平等性相违背啊，啊自己本具的性德啊迷失啊，障碍很重啊，这个样子呢。所以的话呢，我们怎么样？我们要会读经，就是说要能够接受，也要能够接受释迦如来的主累啊托付啊，自信的以自信的地藏菩萨随时提醒自己啊，念念念地藏菩萨，念念呢唤醒自己本具的心地的三德密藏，这个样子才是真的念地藏菩萨，这个样子才是敢于担当，才是呢啊接受了释迦如来的主累地藏是难言菩提众生自信无定，其恶者多，众发善心须臾即退，若遇恶缘念念增长。众生呢自性无定呢，自性无定不是指本性，而是指习性呢，习性呢就是呢发起善心来须臾即退呀，很快就退转了。所以我们要怎么样修行人呢，学佛以后啊要能够有长远的信心啊，精进力啊，要能够远离颠倒梦想啊，远离颠倒梦想啊。第一个是怎么样执着，以无常为常，以痛苦为乐，以无常为常啊，我们这个身体是无常的，执着于它是常的。人生不满百，常怀千岁忧。以痛苦为乐啊，
人间本来是苦啊，以为他很快乐啊，不肯出离啊，来自于去放纵自己的情欲，追求感官的刺激啊，你使世间这些新闻什么绑架呀，什么什么都是很多都是负面的新闻呢、可见众生的迷失很重啊。这新闻里面能报道这个好的榜样典范很少啊，恶的榜样很多啊，恶的这些事情很多。那看报纸是没有政治正确心就染污了，那小孩子懂事很早哎，三岁五岁就看电视，三岁五岁就懂得你成年人做什么事啊，心染污得很快呀、所以呢以痛苦为乐啊，以无我为我啊，以不净为净呢、这个身体本来是会走路的厕所啊，很执着于它，还要用种种的打扮呢、时装呢，都是搞这些颠倒梦想的事情呢。这是要远离颠倒啊。对于修行人来说，也要远离六种颠倒。第一个是忍辱颠倒，他能够忍受世间俗物的辛苦啊，反而对于修法呢缺乏毅力，吃不了苦。世间的事情再苦再累呀、他能够挣钱呢，他不觉得苦，不觉得累。半夜起来他都愿意啊。修法呢，他反而缺乏业力，缺乏恒心啊，缺乏毅力了，吃不了苦了，忍辱颠倒啊。你追逐世间那些有用吗？名与利、梦幻泡影啊。你那么愿意、心甘情愿去做修法呀，毕竟让你超出轮回呀，你反而吃不了苦啊。第二个是畏浊颠倒，你最喜欢的颠倒啊，你对于这个闻思修的法位呀、不知道喜乐，或者呢短暂的有喜乐，以后呢就听不进去了。学佛一年是钢条啊，信心很强啊，学佛两年是面条啊，软呢、学佛三年是油条啊，油烟不进呢，这个就麻烦了呢、畏浊颠倒啊，说起来好像你都懂啊，实际上呢没有真正去做啊，这个就很糟糕啊。而且还供告我们说，不管你说什么，你说禅说净说密我全部都懂哎，实际上心中长期贪嗔痴慢啊，这个就很麻烦了。天魔变成魔啊，这个你所知道的反而障碍你了。为什么？你没有根本智啊，没有清净心啊，没有平等心啊，一味的把这个作为一种知识去追求啊，这里看看那里看看好像都懂了啊，学而不修增长邪见呢。他对于这个文思修的法位啊，不知道爱乐，不知道喜乐啊。反过来呢，对于世俗的言谈呢，怎么做生意呀、怎么打扮呢，很有兴趣，一说起来可以说三个小时四个小时。就这个样子的了啊。对于讨论佛法呀，说两句没兴趣了。畏浊颠倒啊。第三个是悲心颠倒啊。对于有罪的人呢、不知道修悲心呢、对于违法修苦恨的人呢、反而心生悲悯啊。看到那个出家人啊很苦啊，说哎呀好可怜哦，你看看年纪轻轻就出家咯。对于那个造恶业呀、造恶业有一点世间的福报啊，有钱呢、开奔驰车啊，哎呀不修悲心呢、好羡慕他哟，你看这个人好厉害哟，悲心颠倒哎，学佛学到哪里去了？对于世间那些违法苦恨的人呢，怎么会心生悲悯啊，心生赞叹才对啊。你看看他，这是他在人间最后一生呢、尽此生出轮回生极乐啊，将来回入娑婆广度众生做菩萨呀。有一些根本上就是菩萨化现呢，怎么会心生悲悯啊，怎么会说他好可怜呢，颠倒啊，颠三倒四啊。那世间人你看心里面长期贪嗔痴慢疑啊，种种的恶业都造尽呢、一天到晚呢什么什么酒吧呀、打麻将啊，心里面谈论的全部是一些造罪的事情啊，
暂时有一点福报，挣一点钱都是在消福啊。哎，他不单单是不会对他修悲心呐、啊，不会可怜他，不会教化他呀，反而羡慕他呀。你、哎、看这个学佛学得好了，啊，还有一个希求颠倒哎，心中间呢不会希求清净的佛法呀，对佛法的意乐很少啊，最感兴趣的法就是财神法。你知道是什么问题吗？你希求颠倒哎，你心中间羡慕的呢是快乐啊，是世间的财富和势力啊，希求颠倒哎，这个麻烦呢不是真学佛哎，你心里面对于这个世间没有放下，没有看破啊，哎，你就是学佛也是想学一些什么，学一些表面的法呀，增长贪嗔痴的法呀，哎，识人多处是非多，知识多时烦恼多。嗯，认识人多了，看起来你很有能力啊，交际很广哎，嗯，实际上怎么样？实际上你哎呀，好，你心不能把握得定啊，烦恼多啊，是非多啊。心能定呢，当然是好啊，行菩萨道啊，广度众生呢、啊。善巧方便呢，还是照顾颠倒，照顾颠倒啊！对于自己，对于自己的亲人、子弟、朋友，不知道让他们去学习那个解脱的正法呀，反而是让他们一味地沉迷在那些好像经商啊怎么样怎么样世俗的里面呢，随喜颠倒。对于其他人的善法呀，对其他人的快乐啊，不生随喜，对他的不善呢反而生随喜，这个麻烦呢，啊，随喜颠倒啊，这个嫉妒心啊，对他的善法呀功德啊不会真不会发自内心的随喜赞叹，对他的不善呢或者持戒不清净呢，心里面好像有一点幸灾乐祸了，虽然没有说出来呢，可是心里面对他不善生随喜啊。那么博多瓦呀，啊，博多瓦尊者就说啊，这个比丘啊知道一个跟他关系不好的另外一个比丘啊犯了他胜罪啊，心生随喜啊，这个随喜的罪啊比那个当事人犯的罪更大嘞。所以呢我们要远离这个六种颠倒啊，这个样子呢我们修法才会成就啊，这个样子呢我们才能够怎么样，才能够知道怎么样生善心不会退转，与地上菩萨相应啊，就不会纵发善心虚与即退啊。如果你有这个六种颠倒啊，你现在听法你升起一点修法的心啊，哎呀我要精进学修啊，实际上呢你回去就忘记了，这个样子呢啊，若遇恶缘念念增长啊，以事之故无分是行，百千亿化度随其根性而度脱之。地藏，吾今殷勤以天人众付嘱于汝。如来呢知道这些众生呢都是怎么样，都是自性无定啊，而且的话呢善易退恶易增呢，所以呢他以种种的身形来教化他们，现在要事先入涅槃了，所以呢把这些还没有得度的众生啊托付给地藏菩萨呀。吾今殷勤以天人众付嘱于汝啊，殷勤啊，一而再啊，恳切地啊把我们托付给地藏菩萨，也是恳切地啊唤醒我们内心里自信地藏菩萨。未来之事，若有天人及善男子善女人于佛法中种少善根，一毛一尘一沙一地，如以道力拥护世人，见修无上，勿令退失。只要能够种小小的善根呢、啊，一点点善根呢、啊，
地藏菩萨呢都会以他的威神力来拥护我们见修无上悟令退失。复次地藏，未来世中若天若人随业报应，若在恶趣。